早上好，快起床，不要再闷头睡大觉，摆摆手，扭扭腰，坚持锻炼身体就好。饭前洗手，饭后漱口，将细菌赶走。吸烟喝酒，大鱼大肉，会让自己变丑。垃圾手随手就丢，地球难承受，这是人类的家园，爱护要大家联手。温暖的家园，美丽的地球，明媚的愿望，有蔚蓝的天空，要热爱卫生，做热心环保人，快乐会伴随左右，亲爱的朋友，武松可真太牛了，赤手空拳打败大老虎。那是因为他喝了18碗烈酒，结果喝醉了。哎，这跟喝醉了有啥关系？我们老师说了，人要是喝醉了，就会什么都不知道，也就什么也不会害怕了。拜托，是人家本身就会功夫，好不好？功夫，懂吗？阿当，我也会中国功夫。你呀，只喝80碗酒也没用，见到老虎一样吓得晕倒。你也会晕倒？你才会呢！不要吵了啊！说到功夫呢，我最近研究了一套古老厉害的拳法，哈！哇哦，咏春！怕了吧？我现在就是天不怕地不怕的咏春传人，以后请叫我咏霸。好，小鱼他爸，快去打酱油去。等等，我正在和孩子们切磋武功呢。你信不信？你现在不去，我就会马上让你走火入魔。信，我信，我信。兄弟啊，你的衣服蛮有意思的嘛，白痴。这不是老李吗？我是老陈呐，你不记得了吗？我早看出你了，不过尘世间的一切对我来说都如浮云一般。好有性格，我觉得你很有男人味儿。你为什么一个人在这里喝酒呢，兄弟啊？你知道你为什么老是妻管严吗？不知道。因为啊，你就缺这个。这个，你就是胆小，酒能壮胆，喝了酒上下通气不咳嗽，喝了三滴酒啊，见了皇帝不磕头。147369，九九贵一跟我走。老板，我要酱油牌白酒。我要和老板喝一杯。到你了，小鱼。我自好酒向天笑，好酒。哎呀，怎么一股子酒味啊？
对，这酒的味道源远流长，粘甜爽口，好酒。爸爸，你喝酒了？你不是去买酱油的吗？对，这个世界上本没有酱油，买的人多了就自然变成酒了，是不是？叔叔脸都是通红的，可能是喝醉了吧。脸红好啊，红脸的关公战长沙，黄脸的典韦，白脸的曹操，黑脸的张飞叫喳喳。吵死了！啊，怎么了？出什么事了？妈妈，妈妈，爸爸好像喝醉了。啊，不会吧？你爸爸可是从来不喝酒的。喂，你是不是喝醉了？我没喝醉。看我没说错吧？他没有喝醉。喝醉的人是从来不说自己喝醉了的。好像也是啊。那我再侦查一下啊。小鱼他爸，小鱼他爸，我叫你买的酱油呢。我告诉你，从此世界上就没有酱油了，只有这个白酒。你把买酱油的钱拿去买酒了，还弄了一身酒气，你太不像话了。对，全买酒了，怎么着嘛？我告诉你，不仅以后打酱油的钱要拿去买酒，你以后买化妆品的钱也要通通拿去买酒，你给我记清楚了。世上本来没有路，走的人多了，路也基本上没什么用了。太帅了。好啊，偷喝酒。没有，我没喝，我没喝，我没有喝。真是的，我还以为被爸爸发现了呢。哎，吓死我了。不做亏心事，不怕别人笑。你把白酒偷来，肯定是想偷喝的。嘿，你说这个东西好神奇哦！爸爸平常最怕妈妈了，喝了酒竟然不怕了。是呀，阿姨还说叔叔有男人味呢。难道男人味难道就是酒味？你们男人的问题，谁知道呢？武松喝了酒就不怕老虎了，爸爸喝了酒就不怕妈妈了。我要是喝了酒，小孩子可不能喝酒，对身体不好。爸爸，你来了。我喝了酒也不怕辣子鸡了。你真的喝了？功课都没做，竟然还喝醉。说，跟谁学会喝酒的？太不像话了！跟爸爸，你学的。我？是的。我什么时候喝酒了啊？昨天。昨天就喝了这瓶酒，我怎么想不起来了呢？我得找找感觉回忆一下。爸爸，爸爸又要变了！胡说，我变什么变？男子汉大丈夫，心不更名，坐不改姓。我，哎呦，我的肚子怎么那么疼啊？哎呀，哎呦，我的肚子！爸爸，太太。这次你先生是因为急性酒精中毒引起了胰腺炎，幸亏及时救治，才没有引起大碍。谢谢医生啊。不过我要提醒你们啊，以后别再饮酒过量了，这样对身体危害很大的。哼，没人让他喝酒，是他自己偷着喝的。哼，我们以后一定要严加看管，绝对不让他再喝醉酒丢人了。长期过量饮酒不仅会喝醉，还会降低人体正常需要的蛋白质及维生素等摄入量，造成对肠黏膜和肝脏的损害，影响营养物质的消化和吸收。白酒是不是本身就是不好的东西呀？
当然不是啦，只要注意适量，少饮酒，不酗酒，就不会对身体有害了。医生，酒里面不是有酒精吗？酒精不就是损害身体的吗？酒精对人的肝脏是有直接的毒性作用，但是也是长期过量饮酒才导致的。脂肪肝、酒精性肝炎、肝硬化等疾病都是酒精引起的。酒后驾车造成的大量交通事故，哦，真是太可怕了。以后家里开始打击白酒，绝对不允许白酒进家门。我反对，白酒在中国都有几千年的历史了，你不知道吗？存在就是合理。对，只要注意几点情况，还是可以让白酒进门的。医生，你快说。首先选取低度酒，男性一天饮酒不可超过25克，女性不可超过15克，少年儿童更不能饮酒。其次，不空腹饮酒。最后，不养成一醉方休和借酒消愁的不良饮酒习惯。嗯，好，懂了。我决定以后不能不喝，而是要少喝。咦，那不是老李吗？他昨天还好好的呀。哦，是的，那人原来就有高血压，一直饮酒过量，突发了脑血栓，只能坐在轮椅上了。啊，太可怕了！不能饮酒过量，不能饮酒过量啊！